你那么牛，有本事解开我手机忘掉的锁屏密码呀！当然，手机锁屏忘了解不开，找师傅解锁又得几百块，让师傅赚得盆满钵满。学会这招，手机一下子就打开了。首先长按电源键，选择关机，再同时按住电源键和音量加键。手机亮后松开电源键，进入系统菜单后，按音量减键选择清除数据，按电源键确定，再次选择确认，然后返回主菜单后重启手机。重启后按步骤激活手机，密码就解除了。赶紧保存好，你一定会用得到。